车子不能停红线，那么停空地总可以了吧？可不一定哦。我们来看到新北市板桥有名男子，六月初到台中找朋友，把车子停在一处钓虾场前的空地，隔天早上牵车就发现爱车被破坏，最后双方以39000块钱和解。没有想到时隔一周，他再度的南下访友人，这次他不敢停钓虾场了，就把车子停在距离钓虾场不远处的空地，但是又被砸车，他很无奈，也不知道到底跟谁结怨。银色轿车挡风玻璃裂成蜘蛛网状，车窗也被砸出一个大洞，就连车尾灯、后照镜也通通被砸碎。而这已经不是车主第一次被砸车。6月13号晚上11:30的时候去停的，然后因为刚好要出国，7号下午回来的时候发现车子被砸破。住在新北板桥的 D 先生六月初前往台中找朋友，当时把车停在沙鹿这处钓虾场前的空地，隔天一早牵车发现爱车惨遭破坏，车头钣金凹陷，车身也出现多处刮痕。他们说事情真的没去劝，但他们说的事情的时候，他们说他们平常都停在这里，然后好像在他们的车位，对面的监视器有拍到两个人是从钓虾场出来的。狄先生报警调阅监视器，发现破坏爱车的范闲当时就是从这处钓虾场出来，怀疑是否误把车停在熟客或是业者固定停放的车位才会被踹车，双方最后以39000元和解。一周后他再度南下台中找朋友，这次把车停在距离钓虾场不到100公尺远的路边，竟然又被砸车。可能是上次可能不满赔钱，然后很遭报复，有感到生命安全的危险。一连两次爱车遭到破坏，让D先生忍不住怀疑下手的会不会是同一人。礼拜五这款代志，本次案件是否与前案有关？目前警方正积极侦办厘清中。由于第二次砸车地点没有监视器，警方将扩大搜索厘清范闲是否是同一人。只是一连两次无故被砸车，难免让民众心生畏惧。记者王斐高、李许泰迪台中报道。